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一红睡眠牙医师的岁岁平安讲座系列。今天我们要和大家一起聊的是打鼾。其实打鼾真的是一种我们不能忽视的病。打鼾就是在睡眠状态下，我们的舌头还有我们的软就是这些软组织呢的就是呼吸道呢放松。当我们的呼吸道放松或者是坍塌的时候，当那个气流经过这些呼吸道的时候呢，它就会震动，然后就发出声音。严重的打鼾声呢，其实就好像我们身体发出了那个讯号，在严重的警告这些打鼾者，就是严重打鼾者，你的生命已经受到威胁了。所以不要以为自己打鼾，其实呢是睡得很好。对一些高频的然后非常大声的，每天晚上都在发生的，就是间歇性的鼾声，那可能这个打鼾者呢，可能就已经患上睡眠呼吸中止症。如果是的话，它真的会攻击我们的脑，攻击我们的心脏，然后严重的话，搞不好会分分钟会猝死，所以需要特别的小心和留意。为什么会打鼾？我们可以把它归列到以下的几个原因。第一，就是呼吸道周围的肌肉肿大或者是没有力。年纪越大，我们的肌肉就没有力啊，呼吸道周边的肌肉就没有力，更容易坍塌。第二呢，是遗传，这个是可以改善的。然后其他的一些生活方式造成的就是肥胖，因为我们都知道，当我们的颈围越大，就是说我们颈项的那个就是呼吸道周围的那个脂肪越多的话，我们那个呼吸道阻塞的部分呢就会更多，所以就会造成打鼾。加上抽烟喝酒都会让一些患者呢，这一些人更容易打鼾。好像你的下巴后缩的，你是小下巴的人，也是比较容易有打鼾的那个问题存在。鼻道阻塞的话，就是我们鼻甲里面的那个发炎肿大的话，也是比较容易打鼾。有忧郁症的人，或者是有一些肌肉问题，脸部肌肉就是咀嚼肌肉问题的人，他们可能在服用一些肌肉松弛的一些药剂，所以这些也会加重打鼾或者是的几率。然后另外的就是好像我们睡觉的姿势，如果你是平躺，如果你侧睡的话，你可能比较不容易打鼾。可是你平躺睡的话，你打鼾的几率比较高。这是因为我们平躺的时候呢，我们舌头的重心呢就往后掉到嘴的后端，所以呢更容易阻塞那个呼吸道，所以呢就更容易打鼾。口呼吸的人也是比较容易打鼾的。OK， 我们来聊一些治疗的和处理的方式。纯粹是打鼾的，没有一些呼吸道阻塞的严重的问题，也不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你可能就不需要去理它。可是如果你是已经是你的打鼾呢，可能就是对你的健康有某个程度的威胁的时候，你就要去处理。和第一当然是我们用 CPAP， 就是正压呼吸器，就是你戴一个呼吸面罩，把空气打进去，在睡觉的时候把空气呢强制性的输入你的呼吸道，这样你就可以减少你打鼾的那个几率。第二呢，我们就可以用一些，可能不是每个人都喜欢晚上睡觉的时候带一个呼吸器，我们可以用下颌前移的止鼾器，就是你可以在牙科诊所找有受专门训练的一些睡眠牙医师来做一个下颌前移的止鼾器。那个呢，它就是在睡觉的时候戴的一个止鼾牙套，增加那个呼吸道的空间，把那个舌头和咽喉的肌肉往前移，它就是把整个下巴往前移。
OK 往前移，然后避免那个呼吸道的坍塌，这样呢它可以减少打鼾的几率。第三当然是减肥，因为我们刚才说了减肥，因为肥胖呢其实是会造成喉咙就是呼吸道旁边很多脂肪，所以我们可以通过减肥，然后戒酒，停止用减少用那个放松肌肉的药物。更严重的打鼾者，可能你就要通过手术来切除发炎肿胀的软组织，可能你鼻子里面的鼻夹肿胀，或者你就是呼吸道喉咙里面可能你有一些软腭，真的是又长又肿又大，可能你就需要通过手术来把它减少。所以找出源头去治疗和处理，才是我们要真正的解决方法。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如果你觉得我的分享还不错的话，麻烦你 like and share 这个视频。如果你想要有更多关于睡眠的知识的话，资讯的话，你可以去一红睡眠牙医师或者是 Sleep Dentist Dr. Chen 去 follow 我们。OK， 谢谢大家，拜拜。